大家拍一张好不好？我们拍一张，好不好？我们叫谁一起拍？生日的时候，我记得我生日，然后我拍一张好不好？啊，你们再跟他交照片。1、2、3。好，再一张，哎，你左边一点，你左边一点。好，1、2、3。OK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可以。来给我。下次不要再花钱买东西了。哦，这么多。好。饼干。你要签的是不是？可以吗？好，可以帮你拿，可以。哎，这个也跟拿，好好哦。它可以可以喝一罐吗？现在就可以拿一罐好不好？因为我们这没有办法加一可以当桌子。你叫什么？我拿一罐吧。谢谢你们。你叫什么？行了，那个是哪一个心？有一个是内心的这个乐吗？啊，没。2个，一个是鬼鬼的，然后其他是给剧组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一个人签1张就好，不好？好，可以。啊，这张好可爱。你要叫什么？我雪雪。对，下雪的雪吗？对。那香蕉蛋糕也是鬼鬼的。好，谢谢。可以在那个板上签吗？谢谢你。啊，你那个一罐放进来吧。好重。没关系。OK。然后还有这个是给私人的给他。谢谢，还有龟，对，是死鬼，这是鬼人。好，这是鬼人伴手礼。谢谢。然后回去要看哦。你要搭什么飞机？搭一般的飞机。快点，快点。拜拜，谢谢雨洁，谢谢。好酷！就面对。冷清晰。苏梅姐不在啊，她在楼上。哦，不在。她在楼上，你要去登记。我们好好笑。对吗？关。好好笑！我还有刚才拍耶，因为她穿很高的鞋子。哦。我比他还要。他们之前订的。และแม่ภาษาจีนเลยนะครับ但是很会吵架，
每天都像炒菜一样，涂你的额头、鼻子，捏你嘴巴，像火与道路一般，注定是冤家。Baby， 我们的演技都不差，都可以那个奖，明明喜欢却还要装，心跳在加速发热，呼吸紧张，但不到最后关头谁都不投降。如果轻轻地把爱情无限放大，什么事都伟大，柴米油盐酱醋茶。如果轻轻能够打开你的心房，我会偷走一切，偷走属于爱的秘方。谁是赢家？谁比谁更伟大？眼神给了我们解答。心跳在加速发热，呼吸紧张，但不到最后关头谁都不投降。如果轻地把爱情无限放大，什么事都伟大，柴米油盐酱醋茶。如果轻轻能够打开你的心房，我会偷走一切，偷走属于爱的秘方。无限放大，什么事都伟大，柴米油盐酱醋茶。如果轻轻能够打开你的心房，我会偷走一切，偷走属于爱的秘方。轻能把爱情无限放大，什么事都伟大，柴米油盐酱醋茶。如果轻能够打开你的心房，我会偷走一切，偷走属于爱的秘方，把爱情无限。不能叫，拜拜。始终不变，承诺藏在心里面，什么距离都不算远。给我信心，我们会再见。现在思念边缘也会相恋，可以回头再见。就算一切改变，我们会再见。习惯离别，习惯说着再见，然后又相隔了多少年？没有再见，是不是真的有关缘？给我答应，我们会再见，让我们天涯海角始终不
什么距离都不算远，给我信心，我们会再见。现在思念偏远，也会想念，可以回头再见。就算一切改变，我们会再见。就算一切改变，我们